第二十五题，氯化氢加氢氧化钠产生氯化钠加水，是下列选项中哪一种反应？我们晓得氯化氢溶于水是盐酸，是酸；氢氧化钠是碱，所以这个反应是一个酸碱综合反应。所以第二十五题我们说，氯化氢加氢氧化钠产生氯化钠加水，是下列选项中的哪一种反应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B， 综合。